人的一生有1/3是在睡眠中度过的。有的人睡觉磨牙，睡觉打呼噜，喜欢抱着东西睡觉，趴着睡等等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睡觉问题其实都和健康息息相关呢？先以睡觉打呼噜为例，听见枕边人震耳欲聋的呼噜声，有想拿枕头捂死他的冲动没？《伤寒论》中说的鼻息闭鼾，是因为津液不足，无法濡养好鼻子。此处是足厥阴肝经的循行之处，属于肝主筋的问题。既然是肝胆经络有问题，可考虑柴胡剂。但是柴胡剂不宜久服，长期还是以恢复脾肾功能、恢复卫生筋、脾行筋的功能为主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通过按摩太冲穴、加阳陵泉的方式来调理。太冲穴位于足背第一、第二趾骨间，趾骨结合部前方凹陷中或触及动脉波动处，具有平肝息风、清热利湿、通络止痛的效果。阳陵泉穴在位于人体的膝盖斜下方、小腿外侧、腓骨小头稍前下方凹陷中，是疏肝利胆、通经活络的要穴。通过对以上两穴的推按刺激，长期可达到调节睡觉打呼噜的问题。